大家好啊，给大家介绍俄乌战场的最新情况啊。那么，因为克里米亚以及俄罗斯的高加索方向发生袭击啊，俄罗斯今天呢进行了报复。首先的报复呢是攻击了奥德萨啊，奥德萨呢发生大爆炸啊。最新的消息呢，俄罗斯打击了奥德萨的重型起重机制造工厂，这个方向可能在制造啊乌军的无人艇。另外，包括基辅啊，俄罗斯的巡航导弹飞过基辅上空的画面，大家看啊，基辅啊，另外还有乌西部啊，乌克兰西部的军事基地啊，都遭到俄罗斯航空器，包括巡航导弹和101啊，还有无人机的袭击。可以看啊，这是。巡航导弹飞过基辅上空的画面啊，日托米尔呢也发生了爆炸啊，这是奥德萨啊，可以看奥德萨这次爆炸规模非常大啊，整个奥德萨这个工厂发生这个起火，整个奥德萨城市呢都可以看到浓烟。那么俄军呢，早上使用这个巡航导弹打击基辅，啊，我上一个视频给大家介绍了打击基辅，另外还有日托米尔方向。那根据最新的情报显示呢，俄军打击的是瓦西尔科夫军用机场，这个机场可能会部署打击克里米亚的陆军战术导弹。比如说，俄罗斯方面，普京应该下令啊，对乌克兰进行报复。打击克里米亚呢，使用的是这个美制的陆军战术导弹啊，所以俄罗斯报复的主要是摧毁啊，在乌克兰境内的陆军战术导弹仓库。所以很快，克里米亚遭袭以后啊，151人是个伤亡，所以普京很快下令啊，进行报复。后续打击的结果呢，也会出来啊，我呢会持续跟踪。咱们再来看一下俄乌战场最近前线的一些战况。那截止莫斯科时间6月23号上午的10点，俄军呢解放了这个德鲁日巴、奥扎里诺夫啊，至德鲁日巴河段，俄军呢是成功的将乌军赶出了阵地。德鲁日巴在哪儿呢？在这个位置啊，这是德鲁日巴。它在哪儿呢？在舒梅啊，舒梅的南部啊，舒梅在南部。那德鲁日巴现在被俄军解放以后呢，俄军下一步呢将进攻托尔斯克。它在巴赫穆特南部啊，在这个位置，托尔斯克、基尔任斯克。昨天给大家介绍了，俄军呢已经控制这个舒梅啊，下一步呢？是要把基尔任斯克的乌军啊向北赶进斯拉布扬斯克、克拉马托尔斯克这个防御堡垒。那俄军现在正在沿 T0518 高速路啊，沿整个铁路线马约尔斯克方向啊，正在将乌军赶向北部。俄先头部队呢，目前已经解放了德鲁日巴。占领的地区包括热列兹诺、多罗日纳亚大街，另外在基洛沃、卡利诺瓦，进展呢也是相当迅速。目前啊，俄罗军没有公开在德鲁日巴作战的一些镜头。现在呢，俄军正在与乌军进行激战，那后续可能这个证实啊，解放德鲁日巴的镜头可能会公开。包括在德鲁巴市区啊升起俄罗斯的国旗，我呢会持续关注，有最新的视频呢我也给大家播放。在米舒村附近啊，俄武装部队呢已经基本上全部肃清了周边的乌军阵地。我昨天视频给大家介绍了米舒方向的解放，主要是乌军他在托尔斯克方向换防啊，俄军利用换防这个间隙。乌军新到的部队和原来撤出的部队啊，没有进行很好的衔接，所以俄军发动攻击。
乌军很快就失去了阵地。过去这个方向一直的防御是非常坚固的啊。那看来俄军的整个情报啊，情报收集是非常准确的，知道你几点几分换防，那换防的人员啊，还有换防的地点。在南部米舒呢被俄军控制以后呢，它的北部，俄军呢和乌军啊，现在在矿区的废料堆和垃圾场附近呢也发生战斗，有部分作战的视频公开，可以看这车辆被摧毁的视频，那说明沿整个的这个托尔斯克啊，它的这个东郊都已经开始有大规模的战斗。那在列宁斯基啊，目前这个战斗也非常激烈。列宁斯基附近呢，有消息说呢，俄军已经控制大部分的市区。另外，在临近的阿尔特莫沃啊、扎利兹诺耶附近郊区也发生战斗。在基尔任斯克附近呢，有一个纽约啊，在这个位置，纽约啊，纽约克。那目前纽约也发生战斗啊，那么俄罗斯武装部队推进具体位置不清楚啊，目前没有从新肖啊洛夫卡向诺夫哥罗方向啊大规模挺进的最新的汇报。那纽约发生作战啊，另外沿整个的托尔斯克的这个东郊发生这个激烈战斗，说明俄军呢是对整体托尔斯克方向发动整体的进攻，并不是只是一点。在新巴赫姆托卡、新卡利诺沃之间，有消息称呢，俄军进展已经推进到 N20 公路。那沿线呢，乌军有几个大型的防御区，并部署了大量的地雷。那如果俄军要大规模推进的话，那么俄军首先要进行地雷的清理啊。所以更多的，我觉得俄军现在来看，还没有进入到这个雷区。在阿尔汉格尔斯克，在这位置，阿尔汉格尔斯克在哪儿？在这个阿夫迪卡北部啊，奥切利金叶，它这个方向，阿尔汉格尔斯克。另外还有卡林诺沃北部啊，目前的这个战斗呢还在持续。俄突击部队呢正在格罗多夫斯卡亚和伊利诺夫斯卡亚方向向边界地区发动攻击啊，俄军呢突破了兹莱尼波尔卡林沃之间乌军防线啊，所以现在整体来看呢，俄军正在沿格罗夫卡托尔斯克啊一直到奥切利金叶整条防线将乌军向北向君士坦丁诺夫卡方向挤压啊，这是今天的一个情况。另外一点呢，在奥切利金叶方向，俄军已经完全解放了新亚历山大罗夫卡，在这个位置，啊，从乌克兰方面公开的这个卫星图上也显示，俄军在新亚历山大罗夫卡的作战啊，成功的控制了该地区。那奥切利金叶呢？它北部的这个新亚历山大罗夫卡是到达这个 T0504 公路，也就是红军村，看到了吧？到达这个位置非常重要的一个节点。目前北部啊 T0405 公路只剩下一个沃兹德维任卡，只剩下这么一个小城小村庄。俄军如果能够从新亚历山大罗夫卡向北占领沃兹德维任卡，那红军村和北部君士坦丁诺夫卡这条补给线看到了吧，整条这条补给线就被切断了。目前乌军在这个方向部署的部队呢是第47旅、68旅、25旅的部队，所以现在看啊，红军村啊，乌军很有可能未来会大规模的啊集结重装部队
来保卫红军村外围阵地。那这是今天呢整个俄乌战场的一个情况。从目前的俄罗斯对奥德萨啊还有对基辅的大规模轰炸来看呢，普京应该是要摧毁啊美国援助乌克兰这些远程导弹，包括海马斯啊陆军战术导弹。另外未来呢 F-16 战机啊进入战场也可能会对克里米亚、啊、包括俄纵深目标进行打击。那下一步呢俄军也要摧毁乌克兰的机场。这种远程武器啊实际上导致俄罗斯它的纵深啊特别是俄南部地区高加索方向不稳定。包括今天也出现这个恐怖袭击。那这个高加索方向出现独立分立势力。那可能会影响俄整个的啊南部战区特别黑海方向整体作战。乌军它就有机会啊反击。另外从克里米亚啊还有俄南部必须要集结大规模的部队前往高加索方向来镇压。所以可以看啊实际上呢这是美国精心策划的。所以下一步俄军会对基辅会对乌克兰大规模的空袭摧毁他这个外国远程打击武器。顿涅茨克方向的这个情况也可以看到俄军推进速度非常快啊很快将到达这个红军村的最后一道防线红军村的这个东郊。我呢也会持续关注啊这一天顿涅茨克的最新消息后续有更多消息呢我也会第一时间给大家分享。